你回来了。回来了。查到线索了吗？是查到了一些魏家村的旧事，不过牵扯甚广，还需要更深入的调查。是和你寄回来的火油罐碎片有关吗？你是回高阳查千机燃血野，怎么会扯上魏家村？我在谢家的药库里，并没有找到千机燃血野，不过我却意外地发现，谢三在用一种药吊着一个小孩的命。小孩？阿响？虽然我还没有找到阿响的藏身之地，不过我相信阿响一定还活着。谢三之所以将他藏起来，也定是与当年的那场火灾有关。那火油罐碎片上，分明印着萧南郡的商队编号，这火油分明就是出自萧南郡，可现场留下的标记却是仓木寨的，这栽赃的手法未免过于明显了。你是说，有人想借这场大火来逼出我娘？这仓木寨有什么需要大动干戈的秘密？那必定是你娘朔漠女将的身份。如果真的有人想借这把火引朝廷调查仓木寨，你娘的身份必定会暴露，你爹欺君之罪难逃，定会降罪调离。此人必定是朔漠王。这环环相扣的局，如果没有内应，要如何成事？可萧薰当年做的事太干净，我还需要确凿的证据。有什么我可以做的吗？阿昭，此事牵扯甚广，和你娘有关，还牵扯到你的身世，所以你什么事情都不要做。如果被发现，后患无穷。阿昭，魏家村的事情于你于我都非常重要，我定然会将事情查个水落石出，但我会小心探查，不会让谢三有所察觉。阿昭，朝中之事我已经听说了，若你真的要硬抱我，那太傅定会拿擅离职守做文章，兴许会逼你退居后宫。但军功是你应得的。以前只求马革裹尸，一时痛快，现在只想活得更长，护一人周全。那人是谁啊？谢将军，不妨说清楚。你可会骗我？不会，阿昭，岳神在上，永远不会。
我爹希望你接手边军军权，你可愿意？为了你和将军，我赴汤蹈火在所不辞。但你要答应我，不能再徒自涉险去和邓毅周旋。有日上朝，我自会去征。世子，说某人到了。世子大意，湘南军会出兵协助我军攻打望城，可世子非但没有出兵，还眼睁睁看着我军兵败，折损大半，我军残部全数死于云中军境内。不知世子作何解释啊？战场瞬息万变，我冒险借道给贵部，已是竭尽所能，又岂能未卜先知？况且，贵军残部若是死在我萧南郡内，朝廷还会对我怀疑苛责，于我来说没有半分好处。若是因此怀疑我与朔漠合作的诚意，着实让人心寒呐。世子一句不知，就让我朔漠将士白白送死吗？大王又何曾信任过我？毕竟，到现在大王都没有告诉我，为何5年前要我驻戍在魏家村放那把火？彼时若不是我派人善后，此事又岂能瞒得如此干净？如今倒来疑我。回去告与朔漠王，谋城在于相符。若他执意要我对此事有个交代，那便一拍两散。阿九，你做噩梦了？你方才看起来很痛苦。无妨，做梦而已。马上就要见到阿爹。
说过，有朝一日你回来，他定会在城门口等你。是，你是从无败绩的大楚战士，是万人敬仰的魏将军。可你何曾问过一句我想不想要做将军的女儿？从小到大，别的女娘有双亲照护，而我呢，无人看顾的泥猴。我可曾向阿爹你哭诉抱怨过一句？我不敢向你索求哪怕一点点的关心，因为你太忙了。你忙着忽悠你的边关百姓，忙着树立你的赫赫威名，你忙到根本无暇关心一句你的女儿究竟想要什么。爹，我与阿寻是两情相悦，与出身又有何干系？女儿不能嫁世家大族，那阿爹为何要不远千里求娶我娘那样的楚都贵女，让她陪着你在大漠虚度一生？你娘的事儿，轮不到你王家平了。那我的事儿你也少管。对不起，是我对不起你，阿爹，对不起。阿爹，我终于回来了。好，回来就好。是什么时候的事情？阿爹的眼睛怎么会？军医怎么说？军医不行，我们便找御医，一定可以治好。哎呀，不折腾了。其实有没有这双眼睛，阿爹都能看清楚你的样子，全在这儿呢。其实，眼睛看不见这段日子，阿爹的心里反倒平静许多。或许是老了，总会想起以前的事儿，越想越觉得对不住你。你长这么大，阿爹竟然没陪过你放过纸鸢，连你的集结地都能错过。那日你离开时说的那些话，午夜梦回之时，阿爹总是反复想起。你说的对，阿爹不是个好父亲。阿爹从来没问过你心里想要什么，也没资格祈求你的原谅。阿爹，不要这么说，是我对不住你。阿爹，我不应该对你说那些残忍的话。5年前我也不应该任性的离开，为给你只言片语。阿爹，原谅我好不好？哎呀，阿爹从没怪你，何谈原谅？你要是不是那么倔的话，阿爹反倒不习惯了。阿爹这一生最值得骄傲的，不是退敌千里，而是生了个比阿爹还倔的姑娘。
望城大劫之日，阿弟心存欢喜，让长生代笔写了一首贺诗。明珠韵读，蒙尘久过。起步尔思，绿色风骨。精佩久也，光生万丈，赫赫明明，照彼四方。陛下，望城送来的封赏军报800里加急，陛下还没开口呢，这长公主便亲自论了赏，怕不是想越俎代庖吧？谢大人告病，太傅已凶目，这军报该递往何处？自然是送到太傅府上。太傅乃先帝钦点辅政，军国大事岂能绕过？边关军情如火，太傅懂什么排兵布阵？谢大人告病之前早就说过，军报直送谢府。太傅也早有明令，边务须经太傅府复核。高阳谢氏100年门阀，有些事情记不清了。这谢氏出现几位宰辅啊？本朝开国以来，6位。那就送去谢府。这也不像话了。无事了吧？无事，退朝。臣等恭送陛下。公子，你听说了没？今日在朝堂上，我谢家大获全胜，说是御史那老匹夫气得都快晕过去了。我与你说过多少回，在外行事切忌张扬，凡事盈满则亏。那人家夸公子，夸咱们谢家，我难不成还谦虚不成？我当然受之无愧。也罢。公子，您不看看军报内容吗？这封军报你送去太傅府吧。送去太傅府，公子您不自己批吗？这封军报只有太傅能批。可万一太傅他不……他会批的。太傅，你输了。他们早有准备，这是要瓮中捉鳖呀！报！报！苏某明北门陈兵1500，东西南暂驻城门，各陈兵500。哎呦，不多，这还不多啊！望城屯兵只有500，怎能打得过这3000朔漠禁军呢？仗还没打，说什么丧气话？你当老子带的300楚家军是吃干饭的？你们望城躲在云中郡背后过惯了舒服日子，你们防备如此疏忽啊！800也打不过3000，放屁！800楚家军能干翻他3000。你要是再扰乱军心，信不信我拿你第一根鸡群？3000兵马入境，为何没有走漏一点风声？除了萧巡，还能有谁？这是打开自家后院，引狼入室。既然他们在东西南门各占兵500，那只要我们集中兵力从南门突围，就有几率护送长公主出去。对呀，阿昭，你此刻走，我们断后，我拼了命也能把你送出城去。不能走。我们不能让望城百姓沦为朔漠的刀下亡魂，更不能让萧巡的计谋得逞。望城在云中郡后方，若是朔漠打下望城，萧南王一定会趁势出兵，
朔漠就有机会夹击云中郡，到时大楚势必陷入战乱，萧寻再趁乱夺位，所以望城不能丢，我也不能走。你没事吧？葛大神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们又是哪路神仙啊？望城城门已经被朔漠人给封死了，你们是怎么进来的？这位是苍木寨的葛寨主，这位是葛大神。苍木寨，山匪。对。我们从东门闯进来，那边约莫有500朔漠人。葛大神，你来的正好。你如果需要，吩咐便是。我们先回府衙议事。你跟那丫头只字未提。葛大神，苍木寨的弟兄们又来相助，楚昭实在是过意不去。先前对抗萧南追兵，已是连累大家。如今望城危急，竟又要拖累你们。话这么说就见外了。我们苍木寨虽是山匪，却也知晓什么是大义。敌军当前，谈什么拖累？我对苍木寨的承诺一直有效。记着。长公主说的没错，末将搜城发现了10几名朔漠人和部分武器，已经全数缴获。赵大人，布防图。朔漠兵取道萧南郡，而萧南郡山路崎岖，他们的粮草辎重肯定所带不多，所以他们比我们更心浮气躁。对，方才在城墙上的确听得马蹄声杂乱，所以他们迫切想拿下望城，以望城为据点补给粮草，在前后夹击云中郡。若是萧寻此刻带萧南郡的人马增兵朔漠，我们应当如何？以我对萧寻的了解，他既要借朔漠这把刀，必然要等刀见血才肯现身。他要等朔漠兵占据望城，这3000借道的朔漠兵就是他给朔漠的诚意，所以他的人暂不会有所行动。朔漠3000，对我们800，他们还是更占优势。望城城防物资有限，要如何取胜？我阿爹说过，历来打仗并非比谁的兵多，如今就让他们见识见识我们大楚如何以少胜多。长公主讲得好，你可有什么谋划呀？阿九，可有打探到敌军粮草和水源？在望城东侧有一条小溪，乃是朔漠人的水源。只有望城西侧点肉。我这贪生怕死之态，我骗不过朔漠人啊！我去。
斥候，凭什么取信于敌？我凭何取信敌军？长公主应该很清楚。此战凶险，大家务必小心。是。大帅，可让东西两门率先发起进攻，而后我等率领主力一举攻破北门。报，在望城南门抓到一个奸细。将军，我特来献望城布防图。城内共500守军，皆装备陈旧，疏于训练。望城城外东侧水源已被切断，1日内便会完全干涸。城内粮草皆屯于南城，此时南城守卫最少，我们若从南门进攻，可迅速拿下望城。你一个叛军之将，为何要帮助我们？我粮食全族，皆因宫变，无辜惨遭流放，大楚皆视我为草芥，我又何必为他守节？那你所求何物啊？若顺利攻破望城，我愿助将军攻打云中郡，取楚灵儿代之。调虎离山，你们是想引我们去南门呐？啊，诡计多端，当杀！主帅，是我来报，王城粮草都运往南门集结。带下去。传令，东西驻军各调一半去南门，速速从南门破城。是。
主帅，粮仓起火，大楚烧了我们的粮仓。什么？中计了！中计了！重点是天亮，今晚必须分成多粮。是。上！将士们，与我冲破朔漠大营！苏木退兵了，此战歼敌2000，我军折损300。宗将军已率兵回城。好，太好了。谢燕来呢？还没有消息。这是。阿乐，发生什么了？听说三皇子谋害太子，起兵造反了。宫变分明在下月初8大婚当日，为何会提前发生？世子有令，保护楚娘子，请两位待在楚园，不得外出。阿寻呢？世子有令，保护楚娘子，请两位待在楚园。果然和安平之乱伊始分毫不差。齐兄出来！
安平元年，镇杀皇长孙。娘子，怎么了？快跑吧！阿乐，去驿站找傅九，带他来找我。那您呢？我去救皇长孙。娘子，现在保命要紧，哪还顾得上什么皇长孙啊？若皇长孙真的死于伯父之手，秋后算账，楚家一个都逃不了。阿乐，快去，快去啊！好。假如上一世确实是伯父杀了皇长孙，那他在哪儿，皇长孙就在哪儿。原来杀小皇孙的，竟当真是伯父。看来他早就被萧训收买了。所以毒杀太子，缉拿三皇子，谋害小皇孙的都是萧训。他才是安平之乱的始作俑者。殿下，大军已集结，只待您一声号令，带一队死士到太子府，屠干净，一个活口都别留。臣领命。带我们的人马闯进皇城，这江山便要换个人做。三皇子毒杀太子，屠戮东宫，谋害先帝，结党叛乱，论罪，当诛。殿下放心，这江山我会替你好好做着的。别怕，我是楚昭，魏将军楚灵之女，你们跟我走。你住口！萧训屠进东宫，罪大恶极，你是他的世子妃，定与其沆瀣一气，休有在这里装模作样。我虽与萧训有婚约，但我楚家只忠君。你们在生死关头来到楚园，定然也是相信这一点的，对吗？陛下吩咐老奴护好皇长孙，如遇危难，就到楚园来找楚兰。如今楚先生呢？伯父身体不适，晕倒前让我立即来带你们走。我的父亲楚灵是陛下最信任的人，如今楚园外有萧巡爪牙窥伺，内无坚甲厉兵，若是坐以待毙，只能对逆贼摇尾乞怜。此时若突围，才有一线生机。如今楚园都不安全了，我们还能去哪儿啊？你一个女子，又能带我们去哪儿啊？我带你们去云中郡，去云中郡找我爹，魏将军楚灵。傅公子，傅公子。楚昭何在？娘子说去救皇长孙，可这园里怎么都找不到他人，定是往外逃了。所有人随我来，寻楚昭。我也去。你留在这里，我带不动累赘。不言令。半个时辰后，你安排人把这个放了。走。禀世子，都已查过了，东宫已无获口。阿昭如何？楚园那边怎么样？已派遣府兵前往看守。王嫂，希望你和阿宇早日见到太子，一家团聚。这不是小雨。
小殿下放心，我父亲派了一队人马来送驾，我已通知他们来救我们。你一定要找到阿九啊！当年楚灵为国组建龙威军，焰火为号，只有火焰令能够调动。他向孤承诺，只要龙威军在，孤绝不会陷入险境。他食言了。他食言了。世子妃为何不安心待在楚园？城中大乱，我实在是害怕，想出去找阿寻，途中正好遇见小殿下。铁英，你来的正好，同我一起送小殿下回宫吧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我这就让人送世子妃回楚园，将小殿下交给我便好。小殿下一时害怕离不开我。阿寻呢？不然我们先在这里等他。请世子妃立即将小殿下交给我。请世子妃交出小殿下。你为何现在才来？楚昭，跟我走，我带你回云中郡。撤！等等，我收到的军命里没有等，将军只是让我将你活着带回云中郡。姐姐，你要走了吗？你不送我回宫找皇爷爷了吗？谢艳芳是你什么人？回答我。谢艳芳是你什么人？你问这个做什么？她是太子遗孤萧雨，
是当今陛下唯一的皇嗣。傅九，我命你保护小殿下。我只遵守军令，但不是你的命令。王小大人们回来了。你做什么？我只是奉命带你走，其他人我管不着。那小殿下，若这小孩真的是天命所归，那他怎么样都不会死；但若不是，也不用枉费性命救他。你们留在这里保护他。是。姐姐。上一世，阿九也是这样带我逃离楚土。殿下，放我下去，我要去找阿玄。我奉将军之命，要将你安全的带回云中去。我奉将军之命，要将你安全的带回云中去。撤！不能让香薰坐上皇位。楚昭，你不想活了？我得回去救小殿下。不可能！走。傅九，你得保我性命，否则就是违抗君命。这边，快！这边！姐姐。随我一起进宫护驾。是。人越来越多了，怎么办？放心吧，我会死在你前面的。他来了。传我令，搜捕全城，凡与皇长孙相似者，格杀勿论。其余人等，随我一起杀入皇城。是。敢问是谁释放的火焰令？我放的。我们龙卫军自成立开始，到现在已经有10几年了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到火焰令。所以我父亲不仅是边军的将领，还是这支神秘队伍的统帅。原来这就是老头说的龙威军。这是火焰令，可号令一支神秘的龙威军。
当年先帝命我暗中训练以备不时之需。他们可以助你保护初都，保护阿昭。既然有了龙威军在，那离开楚都便容易了一些。上一世，萧巡领兵逼宫，火焰令没有燃放，龙威军一事也从无人知晓。这一次，龙威军便是我阻断他登基的筹码。斥候何在？在。速去探路，尽量避开萧南王的人马。其他人和我一起冲出城去。不，既然有了龙威军，那便不需要离开楚都了。你要去哪儿？去皇城。陛下，太子已死，三皇子殒命，萧南王世子很快便会进宫护驾，还请陛下早做打算。我这个弟弟从小就很能忍耐啊，如今他倒是也忍不下去了。你说我这个皇位该怎么传才好啊？陛下心中继承大统的人选是萧南王，还是世子？这么多年了，还是你最知姑的心意。去吧，倪昭。是。我等护送皇长孙殿下回宫，速开城门。此人假冒皇赐，罪大恶极，听我令，格杀勿论。禁军统领谋反，以备正法。其余人等，戴罪立功，既往不咎，执迷不悟者，斩！吁！我们这样硬碰硬，胜算有几何？城门被破是早晚的事情，只是时间的问题。萧巡若是入城，头一个要杀的就是小殿下，第二个要杀的就是你吧。刚刚冲进去的那个人，难道是？撞门！知道了，总要试一试。好，君命为凭，死守城门，至死不退。联络做成你，风雨。阿九，保重。终身如玉，
黄沙淘尽，旧梦醒。跳脱着将军说过，城门若破，不配为师。今日就算是死，也要给我死在城门下。 冷落雨，缓缓稀释尽，天地作契约，红尘不过岁月。萧巡这私奸恶毒至此，整个东宫都被屠了，一个活口都没留下。太子妃和小皇孙也，只有刀和血。 才是最真实的。这大楚的天下，唯独萧巡做不得。杜切，集结兵马，随我进京。世子，属下无能。 是我大意了，低估了楚营的本事。是世子妃带走了小皇孙。阿昭，你果然是知道了什么。未得陛下召唤，擅闯者死！ 我乃云中郡卫将军楚灵之女楚昭，护送小殿下回宫，求见陛下。邓毅，楚娘子认识我。上一世你贵为太傅，是萧巡最为信任之人，我怎么可能不认识？如今看来，邓毅必然参与了萧巡的谋逆。我与邓大人曾有过一面之缘。 臣邓毅见过小殿下。陛下龙体抱恙，不便召见二位。邓大人这笔偏得厉害啊！楚娘子夜闯进宫，是想让下官添笔处事谋逆。 萧巡许了你什么？九溪，还是从龙守宫？如今太子遗孤在此，邓大人觉得是保个叛党继位的从龙守宫名头好听，还是辅佐幼主的中兴元勋更青史留名？大人以为萧世子登基后会留一个知道他挑起皇子争斗、逼宫夺位的史官？ 但若是小皇孙登基，大人便是从龙元勋位极人臣，这史册里的每一笔都由您说了算。臣邓毅，请楚娘子代小殿下面圣。
小殿下，姐姐，我叫阿宇。好，阿宇，自此刻开始，你我性命休戚相关，生死与共。我父亲是陛下最信任的人，而我愿意成为你最信任的人。姐姐永远都是我最信任的人。陛下，楚灵之女楚昭护送皇长孙殿下回来了。云中郡卫将军楚灵之女楚昭叩见陛下。你倒是和你父亲一样胆大包天，目张法。陛下，夜闯深宫，实非臣女所愿。其常是带着小殿下来我家避险，恰逢我父亲派人回京，危急关头，为保大楚江山社稷，动用了龙卫军，才能成功护送小殿下平安回宫。起来吧。皇祖父，我把这孩子送出去是为了保全他，可是你现在又把他送回这危险之地，你是什么用心？陛下，萧南王世子萧寻设局谋害太子与三皇子，追杀皇长孙，还对陛下心存谋逆。臣女虽与其定下婚约，却断看不得此等逆贼犯上作乱。太医，阿宇别怕，你皇祖父不会有事的。若是陛下现在驾崩，非但我阻不了萧寻，定会被他诬我闯宫弑君。那这一世，岂不是又要前功尽弃？撑不住了，快带楚娘子走啊！你有这军令牌，他们不会拦你的。你们顶住！你都看见了，蛊中毒了，活不到天亮。故意拟好了传位诏书，明日天亮，萧寻就是大楚新的国君。邓毅会把你们安全的送出去。陛下，你真的要将这大好江山送给萧南王父子吗？一个6岁的孩子能坐稳江山吗？罢了，事已至此，只要江山还在萧氏子孙的手里，就可以去见列祖列宗了。可是陛下，小皇孙若是去了边郡，我父亲又该如何应对？难道为了保他，要裂土封疆，与新帝对抗吗？你父亲手下的
20万边军不要参与此事，只要有遍布各地的龙威军就行了，足以保证他的安全。陛下，无论我父亲是否愿意，他都会与新帝成对抗之势。陛下既然相信我父亲能在边郡护住小皇孙的平安，那为什么不相信他能够保小殿下坐稳这江山呢？你父亲最不愿意做的事情，就是替孤守住江山。你倒是提醒孤一件事情：如果萧玄执意要娶你，你父亲不会与他为敌，那20万边军就成了隐患。如此说来，朕也留不得你。